这是我来广东旅行的第五座城市河源，位于广东省东北部，别称茶城。河源的名字由来是山河之源，自设立县到市至今一直未改过名字。东江自北向南流经河源市区，新丰江从西南东绕城而过，两江在河源市区东面交汇，使得市区三面环水，因此得名河源。走进河源市区，感觉城区建设交通都非常的好，几座大桥啊连接着城区不同的地方，既有高铁站，又有老城的火车站。走在中心大街上，一栋栋的高楼大厦，城区购物的地方也很多。我在太平古街附近住的，附近很热闹。漫步在江边栈道上，欣赏两岸不同的风光。我很喜欢历史和人文，尤其是去参观博物馆。在河源博物馆了解到了很多的知识。公元前214年，秦始皇统一岭南，赵佗任首任龙川县令，龙川成为岭南最早的县之一。河源啊，现在大部分地区吧都为古龙川的一部分。博物馆其中吧还介绍了很多的客家文化，对我这次旅行啊有很大的帮助。附近还有个恐龙博物馆，对恐龙没有多大兴趣，我就没进去参观。记得进城的时候吧，看到了一个恐龙遗迹公园。飞风塔建于南宋绍兴2年，传说吧神仙因同情终年未水所害的河源人，在东江边放了一只大水龟，让它变成了山包，然后吧在上面建了一座塔以镇水妖，故此山称为龟峰山，塔名为龟峰塔。来到了东江新区古竹镇，位于河源市的西南部。古竹镇就称苦竹，因东江岸边吧生长着大量的苦竹子而得名，后谐音改名为古竹。去了岳王山景区，相传西汉南岳武王赵佗登高面壁称王而得名。景区的历史遗迹有很多，有古寨门啊、岳王井等等，风景很美。登山的路啊有点陡峭，景区里还开发了几个娱乐的项目，类似玻璃桥之类的，但是需要另付费，一个多小时就可以到达岳王山顶。丹霞地貌不用去丹霞山，在这里也能看到，很壮观。刚刚看到上山的路吧特别的陡，现在腿还有点发麻。登高望远也是个好兆头啊。顶着雨去了万绿湖，这也是华南地区最大的生态旅游名胜，因四季皆绿，处处皆绿而得名。万绿湖啊需要坐船游览，每天到下午4点钟吧就停止收票了，因为下雨就放弃了游览万绿湖。一位网友和我说吧，当你身临其境坐上船游览万绿湖的时候，风景真的特别美。趁着雨小啊，飞机飞了起来，看到万绿湖的景色超级的棒。如果有时间吧，有机会吧，真应该再来一趟。我觉得吧，每到一个城市旅行，看风景，看城建，表面不一定能看到什么，走进当地的菜市场啊、小街巷啊、小村落啊，多接触一下当地的人啊，逛一逛博物馆啊，会更加的了解这座城市的。期待下次再来河源，会有不同的变化。